引起了讨论。进嘛，大家请拜，请拜。哎，老实讲，画起来比我还帅一点。下手完全不手软，因为艺人沈玉玲这回可是化身国际巨星威廉沈和知名录口网站员工大玩终极密码秀心机，甚至自嘲曾被老婆雅雅笑说是老兵，现在可说是三 C 达人。我不只会剪辑，我已经可以从手机里面把影片处理的活脱脱就像电影一样了。就靠着这张嘴，让沈玉玲不仅从幕后走到幕前，晋升综艺咖，年收上百万，还受邀到大陆主持节目。没想到最近却经传被要求得先加入共产党。因为我过去在大陆也做节目做那么多年啊，连大陆人自己要加入共产党都很难。因为那个要品格考核啊，相关的训练啊，所以我都问号。我想说，哇，那这个麻烦大了。结果过没几天，他告诉我说，误会，误会，误会。强调只是误会一场，而且除了主持，沈玉玲也是演艺圈知名的投资达人，从嘉义只带5000块北上打拼，却能靠着房地产大赚超过2000万，成功翻身。那房地产呢，还是王道了哈，就摆着嘛。好，那当房地产会。价格会跌没有错，可是起码那个东西是存在的啊，你那个餐厅会倒闭耶，公司也会被查封耶。沈玉玲也笑说，重点就是挑交通便利有增值空间的区域，像是五股重化区或是高雄美术馆周边。只是近来房市吹寒冬，什么都能谈的沈玉玲也大胆预测，房价还没跌到谷底，至少得在下修30%才是买点。三新闻采访吴奎言，台北采访报道。